现在有多少人每天早上醒来感觉像没睡一样，明明在床上躺了8个小时，起来还是浑身酸痛，骨头像是散了痂，脖子僵硬的像块铁板。还有很多人嗓子眼里总是有口痰卡着，咳又咳不干净，咽又咽不下去，就跟那个没和气一样，难受的要死。尤其是到了晚上，那就更精彩了，翻来覆去睡不着，心里头烦躁，明明身体累得像条狗，脑子却像个跑马灯一样停不下来。好不容易睡着了，一点动静就醒，手脚冰凉，怎么捂都捂不热。这个时候你怎么办？你去医院，那一进医院，好家伙，抽血验尿拍片子，折腾一大圈，最后指标拿出来，这个高那个高，一声推眼镜告诉你，你有炎症，你体内有慢性炎症。于是你开始吃药，消炎药、抗生素、止痛片，大把地吞，甚至有人还去挂点滴，觉得那个液体输进去好得快。结果呢，炎症消了吗？可能暂时指标是下去了，你觉得舒服了2天，可是没过多久它又上来了，而且来势更凶猛。你的胃搞坏了，吃东西不消化，你的手脚越来越冰凉，身体越来越虚，脸色越来越青黑。这叫什么？我常说，这就好比你家房子着火了，报警器在那里呜地响，你不想着去灭火，反而拿把锤子去把报警器给砸了。报警器不响了，你以为就天下太平了吗？简直是掩耳盗铃，这是自欺欺人啊！我告诉你们，这完全是方向搞错了，是战略上的错误。现在的医学看到炎字2个火字叠在一起，就理所当然的想到是热，就想到要消炎，要清热，要杀菌。这在我们经方家的眼里简直是大错特错，是极其幼稚的看法。在中医的观念里，尤其是我们伤寒家经方的观念里，大部分的慢性炎症其实不是热，而是寒，是你的身体太冷了。诸位，我们要用常识去思考中医，不要被那些西医的名词给吓住了。你想象一下，冬天的河流，如果天气太冷，水是不是会结冰？水结冰了，流速是不是就慢了？流速一慢，河里的垃圾、泥沙、枯枝败叶是不是就沉淀下来了？这些沉淀下的垃圾堵塞了河道，这就是你们身体里的淤血、痰湿。当这些东西堵在这里，你的身体是非常聪明的，它是个最精密的仪器。它发现，哎呀，这里堵住了，血流不过去了，它会怎么办？它要自救啊，它要调动全身的能量，它要发热，它要加快流速，去冲刷这个淤块，去融化这个冰块。这个身体主动发热、主动冲刷的过程，在西医的显微镜下看，就是红、肿、热、痛，就是白细胞升高。于是他们就大叫：“哎呀，发炎了，赶紧消炎！”他们看到了战场上的硝烟，就以为硝烟是敌人，却不知道那硝烟是你身体的部队在打仗啊。所以，炎症的本质是你的身体在抗争，是你的阳气在试图融化体内的冰块。可是你们做了什么？你们一看到发炎，就用抗生素，就用点滴，那些都是极寒凉的东西。你用寒凉的药去压制它，这叫什么？这叫雪上加霜，这叫助纣为虐。你把身体好不容易升起来的点抗性之火，好不容易调动起来的这一点阳气，被你一盆冷水给浇灭了。冰块不仅没化，反而更硬了，寒气更深入骨髓了。这就是为什么你的慢性病治不好，为什么你的咳嗽咳了3个月还在咳，为什么你的关节炎一到下雨天就疼得钻心，因为寒气入骨了，因为你的阳气被你亲手扼杀了。那既然知道了原因，我们要怎么治？很简单，4个字：顺势而为。既然是寒，我们就要用热；既然是堵，我们就要通。我们不能去灭火，我们反而要助火，要帮身体一把，让它有足够的能量把那个冰块给化掉。今天我要教你们的这个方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2样东西，一样是蜂蜜，另一样就是那个被你们忽视了几千年，
甚至只把它当作调味料的宝贝肉桂。只要你坚持每天早上空腹喝下去，我不敢说这一辈子你都不生病。但在这个咳嗽、失眠、全身慢性发炎、手脚冰冷的问题上，3天，只要3天，你会感觉到身体里有一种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先说第一味药，蜂蜜。有人说，你一支蜂蜜我天天喝啊，没什么用啊。那你得看你怎么喝，跟什么搭配喝。蜂蜜这个东西在中医里我们叫它甘缓，它是甜的。甜入哪里？甜入脾胃。大家记住，脾胃是后天之本，是你身体里的粮仓，所有的药物、食物都要经过脾胃的运化，才能输送到全身。你脾胃不好，吃人参燕窝也是毒药，因为你运化不掉。蜂蜜还有一个最关键的作用，叫润燥。现在的空气环境大家知道很差，汽车尾气、工业废气，再加上现在的人喜欢熬夜，动不动就看手机，看到2、3点。熬夜最伤什么？最伤阴液，你的肺里都很糟。肺一燥，就像干裂的土地，它就没有办法正常的肃降，没有办法把体内的废气排出去。所以你会咳嗽，那是肺在喊救命，它想通过咳嗽震动把脏东西排出去。这时候蜂蜜下去，就像给干裂的土地浇了水，滋润了它，保护了你的胃黏膜，给身体提供了最直接的能量。但是光有蜂蜜是不够的，蜂蜜是阴柔的，它属阴，它能守，但它不能攻。如果你体内全是寒冰，全是陈年的积寒，你光倒点蜜糖水上去是化不开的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一员猛将，我们需要一把烈火。这把火就是我要说的第2样东西，肉桂粉。注意听，我说的是肉桂，不是普通的桂皮。虽然它们是亲戚，但药效完全不同。我们要的是那个味道辛辣浓烈，吃进嘴离你会觉得舌头有点麻，然后一股热气直接冲到肚子里的肉桂。什么是肉桂？在我们经方里，在伤寒论里，桂枝、肉桂那是用的非常多的。肉桂是入心入肾的，它是大热之药，它是纯阳之物。它有一个极其重要的功能，叫引火归元。什么叫引火归元？现在很多失眠的人都有一个感觉，就是头脑发热，脸上长痘，嘴巴溃疡，可是脚底却是冰凉的，这就叫上热下寒。这在中医里是很危险的象。正常的人应该是头面凉，手脚热，这叫水火既济。你的心火本来应该往下走，去温暖你的肾水、小肠，这样水火既济，你才能睡得着，身体才能暖和。但是因为你中焦堵住了，湿气太重，或者你下面太寒了，寒气把你挡住了，心火下不去。心火下不去怎么办？它只能往上反，它就浮在上面。火在上面烧，你就心烦、失眠、口苦、溃疡，这就是你们说的上火。但这个火是虚火，水在下面冻着，你就尿频、腿软、怕冷、拉肚子。这个时候你去吃黄连去火，你去喝凉茶，那你就死定了。上面的火是被你浇灭了，下面的冰更厚了，最后你就变成了一潭死水。这时候肉桂就是那个最好的向导，就是那个领航员，它能把你浮在上面的虚火一把抓住，硬生生的拽回到你的肾脏里去，藏在你的命门之中。这点火总一回去，就像冬天的锅炉房点住了火，整个房子的暖气管道瞬间就通了。当蜂蜜遇上肉桂，这不仅仅是好喝，这是中医里最顶级的智慧，阴阳双补。蜂蜜是土，是阴，它守住中焦，保护你的脾胃不被烈火烧伤。肉桂是火，是阳，它流动全身，攻城略地。肉桂这股热气裹挟着蜂蜜的滋润，像一支精锐部队，直接冲进你身体里那些冰冷的角落，把那些躲在关节里、血管里、肺泡里的寒气、湿气、淤血统统给逼出来。所以当你喝下这杯水，你感受到的那个种暖，不是开水烫嘴的暖，而是从丹田升起来的暖，是气血开始流动的。信号
当你把这一杯看似普通的肉桂蜂蜜水喝下去，你的身体里到底会发生什么惊天动地的变化？首先，我们来说说那个最折磨人的咳嗽。我刚才说了，现在很多人的咳嗽，尤其是那种咳了几个月，甚至经年累月不好的，绝大多数都是肺寒或者冷痰作祟。你的肺就像个娇嫩的华盖，它最怕寒冷。当寒气束缚住肺表里面的津液，就会凝结，变成那种顽固的粘稠的痰，死死地粘在你的肺泡上。这时候你去吃抗生素，去挂点滴，那液体滴进去全是凉的，寒上加寒，肺被冻住了，他想把痰排出来却没有力气，因为阳气被杀死了。所以你会发现越治痰越多，越治咳得越深。这个时候肉桂的那股辛温之气一下去，就像是冬天的太阳照进了冰封的山谷。肉桂能扩张血管，能振奋阳气，它能把肺里那股死气神神的寒邪给散开。寒气一散，那个冰冻的痰就开始化了，就像冰雪融化成水一样。紧接着蜂蜜出场了，蜂蜜在这个时候起到了最好的润滑和清扫作用，它能润肺止咳，把刚才肉桂化开的那些脏东西顺滑的包裹住，然后通过咳痰或者大便的形式把它们带出体外。这是一攻一守，一破一立。我手上有过这么一个病人，60多岁的大姐，她那个咳了整整一个冬天，晚上咳得睡不着，觉在那里扯着风像一样喘。西医那边也是没办法，头孢、阿奇霉素、止咳糖浆轮番轰炸，结果呢越治越咳，最后严重到什么程度？一咳嗽裤子就湿了，尿失禁。诸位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这是肺肾两虚啊，肺气虚不能固表，肾阳虚不能摄水，西药那些寒凉的东西把它最后一点肾阳都快打没了。他来找我的时候，那个脸色是青黑的，一看就是体内寒湿极重，阳气快绝了。我就告诉他，回去把那些乱七八糟的西药全停了，把它们丢到垃圾桶里去。你去买最好的肉桂粉，每天早上挖一大勺蜂蜜，拌上半勺肉桂粉，温水冲服。他当时还不信，用那种怀疑的眼神看着我，说：“你意思我都治了大半年了，花了好几万，你自己10块钱的东西，这么简单，能行吗？”我说：“你回去是3天，3天不行，你来砸我的招牌。但是你要记住，必须停掉牛奶和水果，那是生湿气的。”结果第2天晚上，他就给我打电话，激动得语无伦次。他说喝下去半个小时，就觉得肚子里暖烘烘的，像揣了个小火炉。然后那天上午，他吐出了好几口黑黑的像果冻一样的浓痰。那天晚上，他第一次睡了个整觉，医生没咳。3天后他再来复诊，脸上有血色了，手脚也暖和了，那肿漏尿的尴尬毛病也消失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肉桂把肺里的寒邪给顶出去了，把肾脏的阳气给补起来了，肾阳一足，水就摄住了，这才是治本。其次，我们再来说说失眠。现在的年轻人、中年人，甚至是小孩子，失眠的太多了，大部分是因为心肾不交。你的心火太旺，在上面烧脑子，想东想西；你的肾水太寒，在下面沉着。这2个人不见面，你就睡不着。西医给你开安眠药、褪黑素，我把那些药拿来化验过，其实就是一种麻醉剂，它强行阻断你的神经传导，把你打晕过去，那不叫睡觉，那叫昏迷。所以你第2天起来头昏脑胀，感觉身体很重，像是被人打了一顿一样，因为你的内脏在夜里根本没有得到休息，你的阳气没有归根。我们用肉桂蜂蜜水是要让你自然的困，肉桂把浮跃在上面的心火引下去，让火去温暖，水温暖了，水气就会上升，去滋养你的心神，这叫水火既济。很多老板高管压力大，晚上脑子停不下来，我让他们喝这个，他们反馈说这东西比安眠药厉害多了，而且是那种很舒服的困意，像小时候在太阳底下晒着就睡着了一样。第2天起来精神百倍，眼睛是亮的，这才是真正的高质量睡眠。
再来说说那个最让现代人头疼的体内炎症，特别是关节炎。很多老人家膝盖疼、手指关节疼、肿胀片形，西医说是关节磨损，说是自身免疫性疾病，在中医看来，这就是痹症。什么叫痹？就是不通，风、寒、湿三气杂至，合而为痹。说白了，就是你的关节，那里风吹进去了，寒气把血管冻住了，湿气把经络困住了，血流不过去，不通则痛，你吃止痛药，那是麻痹神经，掩耳盗铃，寒湿还在那里，骨头还是在被侵蚀。肉桂是什么？我一再强调，它是纯阳之物，它走窜的能力极强，它带着热量，流经你的四肢百骸，专门攻克那些阴寒凝滞的地方，就像春天的太阳照在冻土上，冰雪消融，你的血脉通了，那些所谓的炎症因子、代谢垃圾就被运走了，疼痛自然就消失了。你们不要以为我是在讲故事，哥本哈根大学以前做过一个研究，这是有据可查的。他们找了一群严重的关节炎患者，每天早晨给他们喝蜂蜜加肉桂粉，结果你猜怎么做？一个星期内200多个人里，有73个人的疼痛完全消失。1个月后，那些平时走路都要扶墙痛得财牙裂嘴的人，居然可以不用拐杖走路了。这在西医看来是奇迹，是不可思议，但在我们中医看来，这是理所当然，这就是阳气通达、寒湿自除的结果。我知道很多人心里还是犯嘀咕，你们被现在的健康观念洗脑太久了，觉得治病怎么可能这么简单，觉得必须要花大钱住高干病房，用那些叫不出名字的高科技仪器才叫治病。那我们就把话摊开来讲，我们要往深了挖，我们要看看为什么这一勺肉桂加蜂蜜能把你这10年的老毛病连根拔起。这背后的道理比你想象的要深奥得多，也科学得多。首先我要修正大家一个观念，什么叫正常，什么叫健康。现在的体检表上面有一堆的数据，血压多少，血糖多少，血脂多少，只要在那个设定的范围里，医生就说你是健康的，你就觉得自己没事。可是你问问你自己，你舒服吗？你的身体真的没问题吗？在中医，尤其是我们经方家的眼里，真正的健康人必须符合6大标准。这其中最核心、最关键的一条就是手足温热。如果你的手脚常年是冰凉的，哪怕你的体检报告全是绿灯，各项指标都完美，我也要告诉你，你病了，而且病得不轻。为什么？因为手脚是人体的末梢，心脏跳动把血液泵出去，如果你的心脏力量足够强，那个热能、那个动能一定能推到手指尖、脚趾尖。如果推不过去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你的心脏力量衰弱了，说明你的血管里有寒气、有淤血，把路给堵了。而我们这个蜂蜜肉桂饮，它真正针对的靶点就是心脏。很多人不理解，肉桂不是调味品吗？怎么成心脏药了？在《神农本草经》里，肉桂是主百病、养精神和颜色。注意这个主百病，口气大不大？为什么敢这么说？因为肉桂大热，它入心经，它就像是给你的心脏加了一个涡轮增压器。现在的西医治心脏病，又是搭桥又是支架，那是治标。管子堵了，你换根管子或者撑开它，可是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管子会堵？是因为你血液里的垃圾太多了，是因为你的血液太冷了，流不动了。你把这段管子通开了，过2天别的地方又堵了，有什么用？肉桂下去，它那股纯阳之火直接助燃心火，心火一旺，心脏搏动的力量瞬间增强，这股力量推动着血液像洪水猛兽一样冲刷你的血管，那些挂在血管壁上的血栓、斑块、油脂，在高温和高压的冲刷下根本站不住脚，全部被化开冲走。所以当你喝下这一杯水，你感觉到的那种暖流不是普通的热水烫胃，那是你的气血被激活了，是你的心脏重新获得了动力，这才是解决心脑血管问题的根本之道。这里面是有大讲究的，
中医治病，差之毫厘，谬以千里。不是说你随便抓一把粉，兑点水喝了就完事了。大家把耳朵竖起来，把笔记本拿出来。这个配方和步骤非常关键。第一，选材。先说蜂蜜，必须是天然的，非加热处理的蜂蜜。千万不要去超市买那种贴着花花绿绿标签，实际上全是糖浆兑出来的假蜂蜜。那种东西喝的只会生痰，只会让你的身体更酸，一点用途没有。白糖是什么？白糖是酸性的，它是把甘蔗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全部提炼掉之后，剩下的纯热量，这种东西吃进去只会给你的身体制造更多的酸毒，滋养更多的细菌。我们要的是什么？是天然蜂蜜，最好是那种深色的，甚至有点苦味的，或者带有花粉颗粒的蜂蜜。为什么？因为呢，里面才含有真正的植物精华，才有消炎杀菌、修复黏膜的作用。古人做药丸为什么要用炼蜜？因为蜂蜜本身就是最强的防腐剂，它在古墓里放几千年都不会坏，它进入你的身体就能帮你防腐，帮你把那些烂掉的肉长好。再来是重中之重，肉桂，不要去买超市调味，去那种已经磨好装在玻璃瓶里放了几百年的肉桂粉，那个味道早就跑光了。我们要的是药力强劲的，你最好去中药店买整根的肉桂，也就是桂皮，但是要选那种肉厚的、油多的，最好是越南产的青花桂，那是顶级的。然后你自己打粉，或者让药店回去帮你现打，那个粉一打出来，整个屋子必须是香的，那种辣味能把你眼泪都熏出来，这才是好药。如果你买到的肉桂粉吃在嘴里只有甜味没有辣味，甚至像嚼木头渣子一样，那你就别喝了，那是树皮，没用的。记住我的话，真正的肉桂入口是辣的，回味是甘甜的，咽下去是一条火线，没有这个感觉就是假货或者是次品。第二，比例一般来说是1大勺蜂蜜配上1/4到半勺的肉桂粉，这里有个变通，中医叫因人而异。如果你体质特别寒，手脚像冰块一样，甚至夏天都要穿长袖，那你肉桂的量可以适当增加，加到大半勺甚至1勺。如果你平时容易上火，口干舌燥，那是津液不足，你就肉桂少一点，蜂蜜多一点，用蜂蜜的润去治约肉桂的燥，这就叫阴阳平衡。第三，冲泡方法，这一步最容易错，千万不要用刚烧开的滚水去冲，蜂蜜里有很多活性酶，一烫就死掉了。肉桂里的挥发油，那是药效的关键，一烫就挥发到空气里去了，你喝的就是1碗没用的汤。你要先用一点温水把肉桂粉化开，因为肉桂粉还有油性，不容易溶于水，要有耐心搅拌，然后再加入蜂蜜，最后加入温开水，水温多少？大约40度左右，就是你摸得不烫手，喝着温温的感觉，搅拌均匀，这才是一杯合格的药饮。第四，饮用时间，早晨起床刷完牙，第一件事空腹喝下去，喝完之后别马上坐下看电视，在那站桩或者慢慢走动10分钟，让药性散发到四肢百骸。早晨喝是为了生阳，配合太阳升起，启动你一天的阳气。到了晚上睡觉前也可以喝半杯，晚上喝是为了引火归元，是为了把阳气收藏起来助睡眠。喝了这个，你的身体会开始打扫卫生了，你会出腺体总反应，我先给你们打个预防针，免得你们到时候惊慌失措，反而把好不容易启动的治疗给停了，肚子咕噜咕噜叫，放屁多，甚至拉稀。恭喜你，这是好现象，这叫排寒。你的肠胃里积攒了太多的寒气和浊气，肉桂这股热力一下去，把它们逼出来了。这个时候拉出来的东西往往是腥臭的，甚至是黑色的、稀烂的。别怕，拉完你会觉得肚子特别轻松，身体特别轻盈，这跟吃坏肚子的那个总虚脱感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咳嗽加剧，痰片多，很多人一咳就吓了赶紧停药，错，这叫翻病。本来那个痰粘在肺泡上，死活不出来，现在被肉桂化开了，蜂蜜滋润了，
它变稀了，容易出来，身体就要把它排出来。这时候你要配合身体把它咳出来，你会发现咳出来的痰从黄龙痰变成白稀痰，最后没有痰。当你没有痰的时候，你的咳嗽自然就停了，发热或者是皮肤起红疹子，这也是排毒。特别是那些以前乱用激素药膏、乱吃抗生素的人，毒素被压在身体深层，现在被阳气顶出来了，从皮肤排出去。这个时候千万别去抹药膏，压它，让它发出来，多喝温水，多发汗。过几天疹子退了，你的皮肤会变得像婴儿一样光滑。讲到这个理，我必须要给那些想尝试的朋友们列个黑名单。你在喝这个方子调理期间，有几样东西是绝对不能碰的。如果你一边喝肉桂水补阳气，一边吃这些东西泄阳气，那你就是在浪费时间和金钱。这时候还要怪我说的不准。第一样，牛奶。我知道很多人要反驳我，说西医说牛奶补钙，牛奶健康。我告诉你们，那是西方人的体质，东方人的肠胃大部分缺乏分解乳糖的酶。你看牛有几个胃？4个胃，它能消化，你只有1个胃，你消化不了，你喝下去的牛奶在你肚子里发酵，产生大量的粘液，这些粘液就是痰湿的来源。你想治咳嗽，想治炎症，牛奶必须停。你不信，你停1个月试试看，你看看你的痰还有没有。第二样，水果，尤其是生冷的水果。现在的人不管春夏秋冬，天天抱着西瓜、苹果、梨子啃。水果在中医里大都是寒凉的。以前的人吃水果是夏天为了借它的寒气解暑才吃一点点，现在你们大冬天的也吃。你身体的火本来就微弱，像风中的蜡烛，你这一堆生冷的水果下去，直接把火浇灭了。在调理期间，所有的生水果能不吃就不吃，实在想吃煮熟了吃，或者加点姜粉吃，你要保住你的阳气啊。第三样，绿茶、凉茶。很多人觉得自己上火有点炎症就喝凉茶，大错特错。你的火是虚火，是因为寒气太重把火逼上来的，你再喝凉茶就是雪上加霜。你要喝就喝红茶，喝普洱，喝姜枣茶，喝那种暖胃的茶。我也要讲讲科学依据，免得有人说我是老古董。刚才我提到了哥本哈根大学的研究，其实不仅是他们在美国在日本都有很多关于肉桂的研究。日本的研究发现，肉桂全具有极强的扩张血管的作用，它能让毛细血管开放。这是什么概念？我们身体有很多病是因为微循环堵塞，比如糖尿病足，比如眼底病变，就是末梢血管堵死了。肉桂能把这些微小的通道打开，让营养物质输送过去，让代谢垃圾运送出来。美国的科学家还发现，蜂蜜和肉桂混合后能产生一种特殊的复合物，对胃溃疡的幽门螺旋杆菌有极强的抑制作用。你看西医要杀幽门螺旋杆菌用的是3年疗法、4年疗法，大把的抗生素，杀敌1000，自损800。而我们这一勺甜甜辣辣的水就能解决问题，而且不伤胃黏膜，反而修复它。我再给大家讲一个故事。前几年有个大老板，50多岁，身家几十亿，什么都有，就是没有胃气。他那个胃吃什么吐什么，人瘦得像个鬼。去美国，去瑞士，什么最高端的检查都做了，说是神经性胃炎，治不好。他找到我的时候是用轮椅推着进来的，说话都有气无力。我就看了一下他的舌头，舌苔白厚腻，舌质淡白，舌边全是齿痕，把脉沉细无力。这就是典型的脾肾阳虚，寒湿困脾。他的胃就像个冰冷的铁锅，怎么能煮熟饭呢？我没给他开那10味的大方子，我就让他回去按我说的，每天早晨蜂蜜肉桂水，晚上睡觉前艾叶泡脚。他当时那个眼神明显是不信，觉得我花了几百万都没治好，你这里10块钱的东西能行？我说你别管多少钱，有用就是无价之宝，没用就是垃圾。你回去试1周，1周后他自己走进来的，虽然还很瘦，但眼睛里有光了。
他见我第一句话就是大师，我饿了。你们知道这3个字多金贵吗？有胃气则生，无胃气则死。他人之饥饿，说明他的脾胃苏醒了，说明他把火点住了。后来他又坚持喝了3个月，体重长了20斤，全是肌肉。现在的他满面红光，说话声音洪亮，哪像个病人。他问我这到底是什么原理？我说这叫四两拨千斤，你的身体就像一辆陷入泥潭的豪车，你之前那些名医是在外面推车，推不动，而肉桂蜂蜜水是进去把发动机点住了，车是自己开出来的，不是推出来的。真正要把身体彻底料理好，你需要坚持把这杯水喝下去，坚持把那些坏习惯改掉。我常常说，一生能做的只有3%，剩下的7%在你自己的手里。这一勺蜂蜜，一勺肉桂，它代表的不是一个偏方，它代表的是一个生活的态度，它代表着你开始关注自己的内在，开始倾听身体的声音，开始回归自然，回归我们老祖宗的智慧。不要等到病入膏肓了才想起养生，不要等到躺在病床上插满管子了才后悔没有早点照顾自己。现在的医院大楼越盖越高，设备越来越贵，可是病人却越来越多，这难道不值得我们反思吗？我们是不是丢掉了一些最珍贵最简单的东西？今天我把这个方法教给你们，它简单到简陋，便宜到廉价，但是它是千百年来无数医家验证过的真理，它是大自然赐给我们的礼物。从明天早晨开始走进厨房，别去拿那个冷冰冰的牛奶盒，别去倒那杯全是色素的果汁，给自己冲一杯热腾腾的香气扑鼻的蜂蜜肉桂水。当你喝下去的那一瞬间，闭上眼睛，感受那股热流顺着食道下去，温暖你的胃，温暖你的心，感受你的手指尖慢慢片热，感受你的呼吸慢慢片深，那就是生命的力量在苏醒，那就是阳气在回归。